Hello， 大家好，我是毛冰。如果问大家某款游戏中有哪些让你记忆深刻的内容，相信会得到许多不同的答案。可能是一段感人的情节，一个塑造优秀的角色，也可能是一个极具巧思的玩法设计。但或许对于不少我们在心智尚未成熟，无法体会叙事和玩法精妙之处的童年回忆类游戏来说，一段赋予主角神奇能力的作弊码，才是最让人感到兴奋并铭刻在心的东西。多少人通过 GTA 学会了 Panzer 这个六级考试都用不到的生僻单词，又有多少人在魔兽战役即将失败时愤怒地敲出 Who's your daddy， 让电脑领教下谁才是游戏真正的主宰。还有多少人是靠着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BA 才最终见到了魂斗罗的后边 boss 到底长啥样。多年后我们或许已经遗忘了游戏的具体内容，但输入这些秘籍后，兴奋中夹杂着两分羞愧的微妙情绪体验却让人始终难以忘怀。今天这期节目我就想跟大家聊聊作弊码这个东西的历史，那些刻进我们 DNA 的作弊码是怎么被加入游戏的，不同作弊码的背后到底有着哪些奇妙的梗或故事，耐心看完你一定会有所收获。首先让我们从全世界玩家最熟悉的科乐美秘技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BA 来说起吧。大多数玩家应该是通过 FC 或者小霸王上的魂斗罗接触到这条秘技的，由于游戏难度不低，使得不少玩家都求助于这个在标题页面输入后能为主角增加30条命的指令来改善游戏体验。在游戏杂志报道和玩家间的口耳相传之下，这条输入指令成为了世界上第一个被大范围传播的作弊码，甚至反过来推高了魂斗罗的销量和知名度。不过其实在魂斗罗之前，这串作弊码就已经出现在其他科乐美游戏之中了。1985年，科乐美在街机上发布了横版射击游戏《宇宙巡航舰》。在为这款知名游戏开发 FC 移植版本时，负责移植的程序员桥本和久对这类游戏并不擅长，他自己甚至无法顺利通关《宇宙巡航舰》的投币模式。于是他想出一个取巧的办法，用一段能记住的简单指令来全面强化战舰，以保证测试正常进行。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BA 就这样诞生了。不过这段本应只存在于内部测试版本的指令，却阴差阳错的被保留到了正式版本中一同上市了。虽然宇宙巡航舰的 FC 版本并不成功，销量远不及预期，但不少玩家无意间发现这条神奇指令后却成为了一个反响不错的话题。当时有不少游戏都习惯加入一些隐藏角色隐藏内容供玩家发现，这条被隐藏的秘技恰好踩中了玩家们的好奇心。于是2年后，科乐美在魂斗罗中延续了这一秘技，只不过将效果改为了为角色大幅加命。游戏发售后，这段作弊码很快被发现并正式刊载在任天堂力量这样的欧美杂志上，让更多玩家记住了它。后来包括恶魔城、忍者神龟、合金装备在内的无数科乐美游戏 IP 都埋藏了与这一指令相对应的彩蛋或特殊模式，甚至很多非科乐美的游戏，包括生化奇兵、古惑狼也都有与科乐美秘技相关的彩蛋，甚至 Discord 守望先锋的外服官网等游戏外的地方也有相关的致敬。在2010年吉尼斯世界纪录玩家版中，科乐美秘技被认定为最受欢迎的作弊码，可以说是实至名归。尽管科乐美秘技流传最广，但其实它并非最早出现的游戏作弊码。早在上世纪70年代，作弊码便已经存在了，甚至真正的源头已无法追溯。这是因为在游戏测试时加入后门，其实是一种很自然的想法。比如诞生于1976年，被认为是最早的冒险互动类小说鼻祖的游戏《巨斗冒险》中便有了作弊码的设计。游戏作者威廉·克罗塞在测试游戏时找到家人和朋友试玩，克罗塞的妹妹认为每次都要重新体验前期内容会比较枯燥，为此克罗塞想了个办法，他在游戏中设置了一个密码 XYZDY， 只要输入这段密码，玩家便可以在两个特定房间传送，以跳过一些早期内容。克罗塞认为这个设计不错，因为总会有不太有耐心的人希望有捷径存在，于是他把密码放在了游戏的一面墙上，玩家找到这段密码就可以使用。这款游戏在发布后很受欢迎，在当时美国的校园局域网中广为传播，启发了不少后续作品的诞生，因此游戏的作弊码也被一些后来的游戏所致敬。比如 Windows 自带的扫雷中就有一个很出名的作弊方法，输入 XYZDY 后按下Shift， 这样当光标在安全块时，桌面左上角会出现一个小白点，雷块则没有。另一个早于科乐美秘技的作弊码同样是源于开发过程中的测试需求。1983年的疯狂矿工中，设计师马修史密斯在开发之初设定了一个可以自由选关的功能，方便自己测试游戏。在游戏开发完成后，史密斯同样觉得可能会有玩家喜欢这个设计，于是他根据自己的驾照号码加入了一串作弊码6031769。当玩家输入这串数字后，便可以进入到选关模式。这串作弊码在后来同样得到了另一款知名游戏的致敬。1997年，在 PC 美版《侠盗猎车手》的包装盒上，黄色车辆的车牌写着的正是6031769。如果玩家在游戏中输入这串数字，那么还将获得无限生命。马修·史密斯的作弊精神得到了延续。说到 GTA， 这可是不少人最爱用作弊码的游戏系列。不过，初代 GTA 中的作弊码其实并不算多，大部分都是与前面提到的车牌号类似，是一种致敬。比如没有警察的作弊码是 "I am the law"， 这是电影《特警判官》中史泰龙扮演的德雷德法官的经典台词。
开启脏话模式的代码 I am Gary Payne 中的 Gary Payne 则是游戏的发行负责人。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位老哥平时说话脏字比较多，才被同事放到游戏里开涮。初代 GTA 中的代码还是偏功能性居多，并没有太强的娱乐性。不过或许是发现加入作弊码很受玩家欢迎，于是在后来的侠盗猎车手二发布时，游戏就开始包含一些诸如隐身、改变车型等带有娱乐效果的作弊码。后来侠盗猎车手三、罪恶都市、圣安地列斯等作品进一步完善了这一特色系统，玩家可以用作弊码调整天气、改变路人密度、召唤各异的车辆、武器等等。当年刚接触这些游戏时，身边总会有几个早已把作弊码记得滚瓜烂熟的朋友，在熟练的输入一串英文后，刷出各种各样稀奇古怪的道具开始整活，完全忘记了去推主线，诸如 HESOYM、PANZER、UZUMYMW 这些作弊码的效果，即便是十几年后的现在，也让用过的玩家们如数家珍。可以说，在 GTA 中啊，作弊码是一套独立的玩法系统，让玩家在流程之外找到更多的乐趣。对于不少人来说，玩 GTA 就等于输入作弊码后胡作非为，推主线那都是次要的。在这方面玩得更夸张的，要数同样是开放世界玩法的《黑道圣徒》，本身的设定就充满了恶搞与整活，没开作弊都和 GTA 中开了作弊一样。那么它的作弊码效果自然是更富娱乐性，比如让闪电高频率击中行人，让汽车攻击自己等等。后来的游戏中还增加了大头模式、行人变丧尸等等作弊效果。可以说，作弊就是这个游戏的一部分，为玩家带来了更多的欢乐。除了阿星外，另一家因作弊码而给中国玩家们留下很深印象的开发商，应该就是暴雪。暴雪的开发者们很喜欢在游戏中设计一些很有梗的作弊码，比如《暗黑一》发布后，有不少玩家传言游戏中有一个隐藏关卡奶牛关，但其实原版《暗黑一》中并没有这个设计。直到2000年的《暗黑二》中，奶牛关才真正被时装到了游戏之中，并成为后期重要的素材关卡。在此之前，暴雪在1998年发布的《星际争霸》中加入了一个辟谣作弊码 ，There's no cover level。不过虽然奶牛关没能实现，但这串作弊码却被赋予了一个极为强大的效果，直接取得胜利。当时不少国内的玩家们并不理解这段作弊码背后的意义，但并不影响不少新手在走投无路的时候使用这串作弊码。此外，在星际中还有不少使用热门台词当作作弊码的例子，比如电影《甜心先生》里阿汤哥的台词 Show me the money。成为了星际中直接获得10000气和水晶的作弊码。输入比尔·派斯顿在电影《异形》中的经典台词 Game over man。则会让游戏立刻失败。在几年后的另一款 RTS 大作《魔兽争霸三》中，流传最广的无敌作弊码 Who's your daddy 出自1990年施瓦辛格在幼儿园警探中的台词。Who is your daddy and what does he do？ 对于远离欧美文化圈的中国玩家而言，可能不太了解这些作弊码背后的梗，也无法明白暴雪的作弊码为何由这些字母组成。但其实他们的灵感来源与作弊效果是很契合的。可以看出，在设计时下了不少心思。由于 RTS 游戏的难度和复杂度较高，不少开发者都倾向于加入一些作弊码来让玩家走捷径。全校工作室开发的《帝国时代》也同样如此。不过，《帝国时代》的作弊码从一开始就有不少恶搞元素。在《帝国时代一》中，玩家可以通过作弊码召唤隐形弓箭手、黑骑士等兵种。如果说这些还勉强不算太违和，那么通过作弊码召唤激光兵、核能兵、机器人，甚至是装配着火箭筒的跑车，就有点夸张了。在资料片《罗马复兴》中，开发组又加入了一个最出名的恶搞兵种婴儿车，只要输入炮便可以召唤手持霰弹枪骑着三轮的婴儿上场，看着婴儿蹬着三轮登上古罗马的战场，这样的场面实在让人哭笑不得。帝国时代一也是系列中作弊码最多的一代，后来几作中这样的设计就少了很多，但恶搞程度同样很高。比如后来帝国时代三甚至能召唤华盛顿雕像参战，作弊码正是著名的华盛顿砍樱桃树的故事梗，那把斧头在哪里。此外，游戏还大量加入了动物相关的作弊码，什么企鹅、河马、骑着鲨鱼的猫等等。可以说，这些别出心裁的作弊码也成为了这个著名系列的一部分。在去年十月底，由水雷社接手开发的《帝国时代4》发布后，甚至有不少老玩家抱怨，游戏没有了传统异能作弊码后，少了些趣味。随后，游戏的创意总监亚当·伊斯格林便表示，作弊码后续会追加到游戏中，也算是一种文艺复兴了。除了 RTS 游戏之外，另一类让大家十分难忘的作弊码，则是用于解锁格斗游戏隐藏任务的。2012年，玩家 Kizaha 发现，超人版《街头霸王 Zero Two》中有一个被深藏25年的作弊码，可以让隐藏 BOSS 真好鬼成为可游玩角色。玩家需要在登顶高分榜的前提下通关游戏，然后输入名字 KAJ， 再回到主页后按住 2P 控制器的 LXY 开始键，同时 1P 选择对战模式，再按住 Start 时选择好鬼，就可以玩到隐藏的真好鬼。在街霸这么热门的作品中出现一个闻所未闻的作弊码，这一新闻自然是引起了不少玩家的关注与讨论。但这也并不是街霸玩家们第一次研究该如何解锁好鬼。在超级街霸2中，卡普空就曾在16个
可选角色外隐藏了好鬼，解锁方式也十分繁琐，需要在选人时将光标分别在几个角色上停留3秒后，再同时按下开始和3个攻击键才能解锁。在动画《高分少女》中就展现过有人想要选好鬼作弊，却操作失误，选到劣势角色的搞笑场面。在拳皇系列中，95系列之后也同样有类似的输入特定指令解锁隐藏角色的设计，只不过当时不少国内街机店的版本中，默认就开放了那些隐藏角色，像拳皇97中的暴走八神庵、暴走莉安娜等几个强力人物，也成为了不少手残党的最爱。除了用来解锁角色之外，作弊码在格斗游戏中还可以起到绕过分级制度的作用。事实上，不只是国内会有着关于游戏暴力、血腥等问题的讨论，在西方国家也同样有不少与此相关的争议。1992年，真人快打在街机平台发布后，真人演出的美术风格与处决技的结合，让其战斗场面显得尤为血腥。为此，真人快打受到了不少来自公众舆论的批评。1993年，美国电子游戏月刊将真人快打评为年度最具争议游戏。类似这样的争议，使得真人快打在移植其他平台时并不顺利。超人版本的游戏便是和谐版，把血液改成灰色，以伪装成汗水，同时还删除了死亡触觉动画。但主机大战的另一方世嘉 MD 却动了个歪脑筋。表面上世嘉版本的真人快打依旧是和谐版，但实际上玩家只要按下 ABACABB 便会解锁血腥模式，而且世嘉版在启动时还会有几段提示语，暗示玩家游戏中有作弊码。在审查时，世嘉的委员会还亲自给游戏定了个 MA13 的评级，可以说是有点明知故犯的意味了。真人快打这一隐藏内容的方法后来也被一些同类游戏所效仿。纵观整个作弊码的发展史，我们可以发现不同时期的作弊码其实有着截然不同的作用。从早期协助测试的工具，到后来为方便玩家提供的后门，再到科乐美秘籍走红后成为促进游戏销量和话题讨论度的流量密码，最后在 GTA 等沙盒游戏和魔兽等 RTS 游戏中成为丰富玩家体验的一套独特玩法系统。不过随着时代的变化，现如今的玩家们想走捷径时似乎已不必依赖于作弊码，各种修改器或 MOD 完全可以完成各种定制化需求。除了侠盗猎车手等一类因作弊码而十分出名的游戏，可能会出于保持传统的目的留下一些作弊码，这些年能听到有关作弊码的讨论已经越来越少。但不可否认的是，作为早年间游戏开发者们的智慧结晶，无论它是否会逐渐消失，作弊码都会在我们这一代玩家心中留下不可磨灭的回忆。好的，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请大家点赞支持。如果你对中国游戏和游戏行业感兴趣的话，欢迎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们下期再见。